这脚挺性感啊。我操！盘点万万没想到爆笑场面。渣男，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我怕我妈知道。我就不怕我老公知道。你怕？渣男都是渣男，这辈子都不想恋爱了。我们出来喝点不？我哥们都搁这呢。切，定位发给我呀。走吧，我爱上你闺蜜了。不要慌，这个时候先让他享受一会儿，咱们的手顺势复合上去。当他放松警惕的时候，转手掰手指，看这个时候不要松开，顺势一脚。这个时候咱们顺势赶紧跑。这招呢非常的好用，实战给大家来一次。哎呀，翘腿！你这衣服兜裆了没得呀？不兜过，挺好的呀。哎呦我操，放家里头了，立在家里头。我几个前任没数过，应该能凑一桌麻将。就四个，我不信。你家的麻将就四张吗？是我爱死了昨天，誓言歌碎。哎老公，你家亲戚这么多，我每次去都不知道叫啥怎么办？那你给我一块钱，我教你怎么叫。一块钱，一块钱就能把我教会？是的。啊！你别笑。眼睛馋不牛了。这不是馋，这是鱼。哦，你的电瓶居没了。扒拉扒拉啥？扒拉半天的。咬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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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掉牙，带笑了。掉了笑点，草木真服。算了，我给您免单了。兄弟，不瞒你说啊，你这车以前是我的车，虽然那车牌换了，但是我一看内饰就是我那辆。那后来呢？后来我不是离了吗？这车就给我前妻了。兄弟，你这车买的二手的吧？不是买的啊，我对象的。哦。上边。他谁呀？这是我前男友。哎，当初要不是因为你妈，咱俩也不能分手。你现在和我妈过得怎么样？咋回事？比如说，喂啊，等我两分钟啊啊！我发你他妈是真不要脸的，让我给你堵着了吧？那你就藏点儿了说。没有是不是？哎，翻啊！哎，等会儿报个数来，一、二、三，找。你他妈等我找着的啊！抽屉没有，柜子里没有，放在后边也没有，姐妹还没有，他妈能藏哪儿去呢？哎，等会儿报个数。一、二、三、行啊，那么算你掏上了啊，走。滚！来，即将故事化蝶刀。哎，你等我去。你谁呀、啊？一个人。你也一起走呗。你是不是在我闺蜜朋友圈下面留言的？对啊，她不是晒她刚出生的宝宝吗？我就评论了一下。
你下午评论啥？我就说这孩子长得不像我。你是不是混腻歪了？我就开个玩笑。你是开玩笑，她老公当真了，拿着孩子做鉴定去了，结果孩子不是她的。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人家老公非拉着你给孩子做鉴定去。他至于吗？他又不是我的，我能咋整啊？快点，我也想知道孩子到底是谁的，快点！这时候见证这历史性的一刻了，好吗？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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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二逼是我。二逼是我爸。种下一颗种子，终于。哎，咬下来吧。多欠儿啊！你涂吗？不用了，谢谢啊。你涂呗，这颜色可好看了。真不用了。你不涂，你把车窗摇下来干嘛？你不涂，你把车窗摇下来干嘛？滚！谢谢，你人真好。这什么东西啊？我男朋友送我的。分手礼物。我还是有点舍不得他。可是他明天就是出国了。可是我还想去送一送他。哎呀，骗你的。其实我俩根本就没有分手。注意安全。我认错人了，你好像我前女友啊。那你一定很爱她吧？好的。还有今天吗？异性联系啊？把我当什么了？有人追我，那是我的本事，能不能留住我，那是你的本事。你可别说我现实，愿不愿心里看你对我的态度。能挣钱，那是我的本事，给不给你花，那得看你的本事。你可别说我现实，爱不爱你，那得看你能不能让我踏实。别以为你身边有几个异性就觉得自己很受欢迎，那肉烂了才招苍蝇。是这个吗？哎，对对对，谢谢啊，慢走啊。哎，嗯，哎，服务员，我说包还拉这儿了，是这个吗？啊，对对对，嗯，谢谢啊，快去，不好意思啊。啊，哥，哥，啊，心啥呢？还不走？我看这胡老娘们一会儿能不能想起来我还在这呢？多吃点啊，不够再加。哎，老公，他天天来蹭吃蹭喝，都赊账多少了？哎呀，没事。没钱还来蹭饭，这是败类。你怎么说话的？人家现在刚离婚，净身出户，我帮他一下怎么了？他离婚关你什么事？是不关我的事。他跟你离婚，房子、车子、存款全部都给你，吃个饭能花多少钱呢？我没有钱，我不要脸，我只要他的爱情给我一点点。刘医生，滚一边去！你啥意思啊？啊，我前两天才给你介绍女朋友，你今天就这个态度？我谢谢你啊，你当我这几年医生白当的？你什么意思啊你啊？人家肤白貌美大长腿啊，你还看不上人家了是吧？一开始我们相处的还是很融洽的，但是。我拉了他的手之后，我才发现他是喜麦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晚上加班，就不回去了。他是一个渣男，不值得你等待。我是他爸。你是谁？嗯？哎呦我的妈！一米三九，老师，好，下一个。我一上课你就睡觉，
这个学你不要上了，回家。现在是课间休息，还有两分钟才上课。我来到教室就代表上课了，不讲理是吧？方便采访您一下吗？啊，你说，我看咱这种穿武侠装的，是不是都会点功夫啊？是。那您会什么呀？乾坤翻。方便表演一下吗？我们拍个抖音。不好意思，我们不做免费表演，不好意思。您看这个行吗？可以。啊，麻烦让一下，麻烦让一下。咋晕了？这两道全脸削过。love 吧听悲伤的情歌，看离别的戏，我突然就好想你。来 KTV 唱歌啊，哥们儿！我去，叫了四个丫头，马上到。我爱你，亲爱的姑娘，听到你心就慌张。来，姑娘，哎，丫头。出来！哎呦我的妈！叫了四个丫头，叫了四个丫头，叫了四个丫头。别来，你试一下说一遍。我三七呀、啊。凭什么三七？因为我是女生，这样很合理啊。你是畜生都没有用，我不租了，我叫房东过来。合租的时候大家讲好的平摊，现在你跟我说三七，我住进来了，凭什么我出七成呢、啊？我凭什么我出七成？你凭什么出？你出七成呢、啊？因为我是女生，用水用电比较多，所以我出七成，这样很合理啊。那你不能烦我哟。哎，我站这售后面，给我拍张照片呗。行，肯定好看。哎，老公，先传。OK， 没问题。一切美好只是昨日尘埃。我都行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只要有一个长得不丑的女人，你们都不拒绝呀？什么意思、啊？你说我说的是不是有一个主动找上门又不丑，你们是都不拒绝吗？我和他们不一样。你怎么不一样了？男人我也不拒绝。猜猜我谁？小刚。不是。小鹏。对。小喜。我操，小偷。不是啊。下课不？我穿鞋了。哎，王姐啊，等等，怀孕了能同房吗？前三个月和后三个月不能。那中间四个月呢？你最好老实点。你媳妇怀孕了？不是我说你，你媳妇都怀孕，你怎么还想这些？是要给你信了吗？医生都说不行。哎呦我的妈！妮妮，恭喜你啊，咱们直接打爸爸。不是我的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敢做不敢当？不是跟我没关系，我当啥呀？要么拿2万我自己出、嗯，否则我就告你。不是现在碰瓷儿都有剧本来了吗？别吵，别吵了，我给你做个 DNA 检测，你患有先天性不育啊。老公，我告诉你个好消息，嗯、我又有了。你告诉我是怎么回事？我就是最近总是想吐，上医院检查，大夫说我……你也说孩子是我的是吧？我也。你玩我呢是不是？你把话给我说清楚。你这个不要脸。你怎么躺这儿了呢？大夫，哎呀，那天呐，我一眼就看出他要讹你。谢谢你啊，大夫。我故意说的，你不遇。哎呦我的妈！哥，下个月就跟我姐结婚了。是。我跟我姐从小感情特别好，以后要是我让我发现你对她不好，让她掉了一滴眼泪，你就删她啊，删她。哎，你这个死傻子要死啊！一个人。